打呼噜慢性病之源。今天呢，我们用一个视频给大家说一说打呼噜和慢性病之间的关系。大家呢一定要听完，相信呢能够帮到很多人。首先给大家罗列一系列的权威数据，相关的权威数据表明啊，打呼噜的人50%会发展为高血压，而高血压患者当中30%的人有打呼噜的习惯。说白了，高血压和打呼噜相关性特别大。另外一些数据呢，就显示心梗的病人当中呢，48.8%的人有打呼噜的习惯，而房颤的患者当中74%的人有打呼噜的习惯。说白了，好多慢性病跟打呼噜有千丝万缕的联系。所以说，打呼噜赢得了慢性病之源的这么一个名称，真的是一个不好的名声啊。打呼噜啊，其实是个病，它在医学上把它称之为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其实呢，好多打呼噜的人都有这种感觉啊，他临床表现为，比如说打呼噜晚上甚至会影响家人休息，而且呢，总是感觉他睡着睡着他是呼吸停了，第二天敢醒来啊，这个打呼噜的人呀，总是觉得昏昏欲睡、打瞌睡啊，就觉得歇不过来啊，这个休息的不好，这种感觉。这是最常见的一些临床表现。实质上呢，打呼噜的人在临床上来说呢，他自己打呼噜不但是自己是个病，他还带来很多慢性病。比如说很多医学研究就看到，打呼噜可以带来高血压、糖尿病、肥胖啊，这个尿酸升高，甚至呢像心梗啊这些冠心病啊，包括房颤的发生。所以说，我们都应该重视对于打呼噜的正规治疗。说到这儿，好多人就说：“哎，张大夫，你说说吧，打呼噜应该怎么进行正规的诊治？”首先说，如果说你的家人反映你的打呼噜比较严重，我建议你到当地医院、正规医院的呼吸科或者耳鼻喉科做一个检查，叫做睡眠呼吸监测。做完这个检查呢，看看你这个打呼噜病情是轻还是重。对于相对一些比较轻的人来说呀，可以采用一些，比如说像侧卧位呀、减肥呀这些应对措施，或者说呢，稍微的把睡觉的姿势这个垫高一些呀，这些基础的应对措施。而对于一些比较重的人来说，就有可能在医生的指导下呢，进行专业的治疗。当然啊，这专业治疗当中呢，这些年大家知道比较多的就是戴呼吸机，这是咱老百姓的话，实质上呢医学上叫做无创正压通气。好多人呢，我自己的高血压患者呢，他们进行了专业的治疗之后呢，回来都跟我说：“哎，张大夫真好，我现在这个睡一觉觉得有劲儿了，哎，觉得休息的好了，同时呢，这个血压改善的明显。尤其是对于一些中青年高血压患者，好多人是低压高。低压高的原因是因为外周小动脉阻力增高，而这种打呼噜、夜间缺氧就可以造成外周小动脉阻力增高。所以说，从这个角度来说啊。”其实好多人把打呼噜正规治疗之后呢，血压可以得到明显的改善，尤其是这个低压。行了，今天张大夫给大家唠唠叨叨说了这么多，实质上还是想提醒大家，这个打呼噜啊，一定要重视。对于很多慢性病的患者更应该重视。好多人呢，打呼噜有这个习惯，但是没有那么重。这个时候注意减肥，控制好体重，甚至呢要注意一些睡姿啊，尽量的侧卧位啊，这样的话来改正。如果说严重的情况，真还得正规治疗，尤其是在专业医生的指导下呢，进行一些专业的治疗，这样的话呢，才能将来减少这些慢性病的发生几率。希望张大夫今天的介绍能帮到手机前面那些有打呼噜习惯的人，或者家人有打呼噜习惯的人，让大家正确面对这个问题。好了，说到这儿吧，关注健康，关注张志英大夫。